这种梧桐大道怎样拍出好看的照片？构图方法分享给你。这是园区的内部雾，还没有车，拍照真的太爽了。像这么好看的一条雾，如果人站在中间，把雾的镜头挡住了，就没有纵深感了。要用高角度拍，充分的拍到地面和雾的镜头，这样画面的纵深感才好看。地面的落叶也是很出片的啊，低角度构图拍到星星点点的落叶，再加上远处的黄叶。捡一片落叶放在地上，从上往下拍，只拍到人的脚，这样拍就像是壁纸一样。想让照片更有氛围，就尝试着把人虚掉，以地面的黄线作为引导线来构图，然后再飘两片落叶。不要只盯着落叶和雾面来拍，蓝天的颜色也很鲜艳，低角度仰拍，把黄叶和蓝天拍到一起。秋天很美吧？快去把它拍上来。